好，我们正式开始哦。这个欢迎各位大朋友小朋友来参加今天的假日科学广场。先自我介绍，我是中央大学物理系邱庆琪，也是这个假日科学广场活动的主持人。依照惯例，我们都会先欢迎一下，就是第一次来参加假日科学广场的新朋友们。我也请新朋友举个手，大朋友小朋友都可以。好，欢迎你们，希望你们今天玩得愉快哈。好，那今天我们。大家可以发现哦，我们这个学期的假日科学广场哦，就是几乎是那怎么说呢，网罗了我们南台湾最优秀的讲师哦。前面南台湾加东台湾，应该是是，就是非常远的那些地方。我们前面两场啊，就是有来自高雄的，有来自台东的。那今天呢，稍微近一点点，可是还是很远。哪里呢？台南。我王老师今天就早上八点不到就从台南开车下来了，真的很辛苦，然后又是连假，高速公路真的好开，所以非常远，所以他为我们准备的节目也非常精彩哦，大家可以看一下，但这个是有点小，不过网页上都有，我们有14个实验要做，所以今天来的小朋友真的是恭喜你们，你们大丰收，会带很多东西回去。那王老师，我们刚刚已经讲过，我们是邀请这个全台甚至南台湾最优秀的讲师哦。王老师事实上他获奖无数哦，就是有这一类的，就是教材啦，就是科学类的这种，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个桌上哦，非常多非常丰富的材料。今天其实多半都是王老师他们自己去用自己的创意，然后去发想，然后做出来的，这是非常难得。就我常说我们办这个活动，我自己最感佩的地方就是你可以看到我们全国还有这么多的热心的优秀的老师在从事我们的科学教育。那我只要认识这些老师，我就觉得你又有希望，就觉得自己的工作再辛苦再累都值得。那王老师就是这样的一位老师，他的得奖哦实际上非常多，这边我们有稍微介绍一下，所以有兴趣的朋友们，欢迎你们上王老师的个人的部落格去看，因为那个资料太丰富，我实在不知道怎么浓缩在这边讲哦。王老师的那个部落格哦，我自己很喜欢他的名字哦，叫做“科学玩具干妈点”。干妈点，你听得懂的举手。好啦，就是让玩具界、科学玩具界的7-Eleven的。对，好，这个科学玩具界的小七哦，所以里面应有尽有，欢迎大家有空的话上去看。那今天的活动很丰富，所以我们现在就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王老师来为主持今天的活动。好，非常谢谢央大这边哈朱教授给我们这么好的场地啊，还有这个时间哈。那这个时间也很难得，大家可以来在3天的连假其中的第一天呢，来这边呢，为了小朋友啦，带着小朋友一起来做动手做科学，这是非常让人家感佩的事情。那其实我们话不多说，我们就来看一下哈，今天会有哪些活动。今天第一个活动哈，其实在我的部落格里面呢是第一个。应该是开格的文章哈，它叫立体恐龙。那立体恐龙这个东西呢，我很多老师已经跟我要了，他在上面留言，我就寄电子档给他。那这个东西呢有什么效用呢？相信大家在新闻里面呢也有曾经看过这一段影片哈。我们现在呢来试试看哈，它你做出来之后到底有什么效果？但是呢你在拿到之前呢，你会看到我们的材料就只有这样子而已，一张平面的纸。好，一张平面的纸，但是呢，我们必须呢把它剪裁下来。所以呢，各位小朋友，等一下用到剪刀的时候，请你小心。那家长呢也可以协助一下。到时候呢，我们就折一只公仔出来。但是这只公仔跟一般的公仔不一样，你盯着它看，它转头给你看，它会转头给你看。你走到哪边，它就转到哪边看着你。那它到底有什么效果呢？我们现在先用影片来示范给大家看。好，现在呢试着做一下哈，连结哈，在这个连结上面呢有我的部落格，你只要打科学玩具。对不起。我们汪老师现在现场示范怎么找到他的部落格哈，所以大家就可以看一遍。只要打科学玩具就可以找到第一个就是了。然后呢，因为立体恐龙这种东西呢是属于光学类的哈，所以呢，我又给他，你要找他的话就去找这个。
我给它叫做动感光波。那因为它是第一个文章哈，所以算是历史蛮悠久的。也许呢，各位小朋友在学校有做过哈，因为每个老师如果看到这个东西很喜欢的话，他就会上网留言，然后我就会把它寄出去。所以呢，这个应该已经分享一两百个老师出去了哈。好，这一个。好，你做出来就是这个样子。可是你从照片上面看不出来它到底是凸的还是凹的。但是呢，如果透过影片哦，透过影片去看，你就会发现会有奇怪的事情发生。好，有没有看到他眼睛呢？就跟着镜头一起转过来，连头也一起转。现在抬头了。那、如果你呢？你相机拿低，他要低头看你，然后转头过来。哎，现在每一个小朋友，等一下呢，都自己做一只回家去哦。回头，异世界。好啊，其实转过来，它只是一张纸而已哈。所以呢，我们现在呢，其实马上把材料放下去。现在呢，你拿到剪刀之后呢，你就可以开始沿着它的外框。但是不要急哦，先讲一下哦，伸头一刀，缩头也是一刀。有一刀你一定会忘记漏了剪，那就是脖子那边。你看看它的下巴，下巴那边是不是有一个小白点？嘿，那一刀下巴那一刀一定要剪，这样它的下巴呢跟底座才会分开。然后在折的时候呢，等大家呢，先把它剪裁外框剪下来之后，我再开始教你们折吧。好，现在呢，请先开始折，先剪刀哈，先用剪刀剪一下。可以用吗？能用。好，我们现在发下是圆头剪刀哈，比较安全，会比较安全哈。沿着外框，它的外框在哪里，就沿着外框剪下来。年纪比较小的小朋友可能需要大人帮忙哦。那在各位活动的过程当中呢，多借我一下哈，就是其实它的版本呢有很多种，你想要男生啦，有女生啦，小狗啦，小猫啦，其实都有，但它的原理原则都一样。甚至呢，你从面具，你只要去买一个面具回来就可以做，自己呢彩绘一下那个人的脸部的情况，它的线条，你也可以做出这种效果。那但是呢，千万呢不要去涂在外面，因为呢我们立体的五官会告诉我们哦，它就是鼻子是凸的，啊眼睛呢是这边眼窝是凹下去的，但是我们的彩绘是涂在面具的另外一侧，涂在反面，就是我们。面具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们要涂在这个地方，不是涂在外面哦，是涂在这个地方。那等一下我再示范一下给你们看一下啊。所以呢，各位家长呢帮忙一下小朋友。对，剪掉，只要是白色以外的地方都给它剪掉。那现在在我们荧幕上呢，就是我刚才讲的面具哈，你可以去那个39元店哦，就是类似日系百货那一种哦，去买这个面具。但是各位伙伴看到的现在是面具的内部。在面具内部呢，如果用照相机照起来的话，它会很像是立体的，鼻子是凸的啦，眼睛也有啦，嘴巴也有。好，请说。我之前看过一个影片，跟这个视觉的，这个视觉的像，它是一个，你从上面去往上看，它是一个往上
上的上坡，可是明白一颗普通的钢棒，它是自己往上。是那个，它是往下的。对对对对，那也是利用错觉的原理，那是一个日本的设计师设计出来的，它是一个日本的设计师很棒的作品，它对有得过奖的作品。啊，所以呢，我从那个面具的各种不同的角度去照的话呢，它会呈现不同的效果，就好像人的脸呢在正对着你看，它转头一样。所以呢，从各种阴影的分布，你可以看出来哈，它的转动的角度还不太一样。那我目前买到最帅的面具就是这一个，超人。好，超人，我曾经带着他运动会进场的时候带进去吼，避免人家认出来，因为要跳舞啊。但是里面呢，外面很好看，有腮红啦，浓眉大眼啦，里面是怎么样呢？里面是这个样子。可是你在不同的角度去看他，他就是在好像在转头给你看一样。好，那我们再来看吼，你只要相信他，他就会转头给你看。这是线条跟阴影所造成的错觉。你今天呢，如果是这只带回家之后呢，你给它供奉在家里电视上，那其实呢，任何时间你都可以看得到它。曾经分享给一个老师，他就给它摆在桌上，然后呢，不管他是不是他教的小朋友，下课时间都很喜欢经过他的桌子旁边。目的不是要拜访老师，是想要看那一只东西到底是什么。是，来先借我一下。好的，那刚刚讲到的最后一刀哈，最后一刀就是下面下巴这一刀一定要剪开，不然在折的时候会连着嘴巴一起弯过来，所以下巴这一刀一定要剪，剪到有一个小白点的地方在这里。剪白点，这个地方，对，下巴这一刀剪到小白点的，这样这个位置就很好了。是的，非常好，对 ，OK。同组的伙伴一定要互相帮忙哈，那大家一起完成，我们再大家一起做下一个动作，这样的话互相帮忙会比较快哦。好，开始剪喽，就沿着他下巴的线条把它剪下去。剪到脖子那边，脖子那边会有个小白点，把它剪好，这样就可以了，这样就可以了，把它的下巴跟底座互相分开，好，下巴跟底座互相分开。那如果这边有教育界的伙伴的话呢，其实要给小朋友做的时候，他的轮框哈、外框并不是很重要，最主要的效果哦，要呈现的话是折法。好，所以呢，等一下呢，我们再一起来折啊，折完之后呢，就可以用胶水来把它固定住。组长，你等等。那个白色地方有写怎么折，折法就有两种，一个叫三线，一个叫弧线。那至于三线如果和弧线如果折错的话，效果是完全不一样的。如果呢你做出来的面具是凸的，那跟一般的公仔没什么两样，一点效果都没有。那如果呢你做出来的脸呢是凹进去的，那效果才会出来。好，所以呢我们现在呢来教大家怎么折哈，请看前面，如果看不到的话看一下大荧幕哈。首先把你的耳朵往后面折，这样就看不到了，对不对？耳朵往后折，对，两只耳朵都不见了。是，你又看不到耳朵，对不对？好，再来，我们对于前面这些东西啊，还蛮感冒的。蓝色的脸底下怎么会有三排东西呢？所以，现在我们第二个要折的地方，同学知道上眼皮在哪里吗？上眼睑。这边啊，上面嘛，对不对？眼睛的上面哈、哦，所以呢，在这个地方也有个我们刚才剪进去的锯齿状，对不对？眼睛的上面就给它折下去，对，
就直接给它反过来折下去。这样。哎，没有错。对，整个脸要挤在一起哦。好，可以。现在你都看不到脸了，对不对？现在脸是白的哦。再来，你下一个动作一定是跟下一个动作相反，所以接下来呢，我们要折的地方，你们看到这边有一个三角形锯齿，再从这个三角形锯齿呢反过来，你就把脸看到了。问题是，你折过来的时候眼睛看不到，眼睛被你遮住了，对不对？好，那脸越来越小，变成这个样子。好，最后一个动作，我们还有一个锯齿呢，是在鼻孔的下面，有看到吗？好，在这个鼻孔的下面呢，再把它折回来，变成这个样子。哎，变成这个样子。你从上方看下去的时候，它其实是一个像锯齿状的东西。如果这个步骤你做完的话，你的基本上已经完成一大半了哦。好，我再确认一次哦。耳朵往后的上眼皮那边，眼睛的上面是对你自己折起来的，变成这样子，变成一张白的脸，再把它反过来，眼睛的下面再一折，再来鼻孔的下面再折回去。好了，大家都完成这个步骤了吗？好 ，OK。好，我现在要进入下一个步骤了哈，所以呢，请大家呢再看一下哈。接下来把它摊开。哦，他脸被你蹂躏的乱七八糟了，所以呢。对，耳朵都也要摊开，鼻孔也要摊开，全部都摊开，好，然后变成一个锯齿状，对不对？对。现在呢，我们应该要做的事情，想办法呢把他脸哦弄好，让它变成立体的。问题是，我们又用到胶水了。这三个白色地方，它有写哦 ，A B C D， 它写什么 ？C D。好 ，C D。好 ，C D E， C D E 三个，麻烦你。往前折，往前折，不是往后哦，是往前，因为那边是要粘胶水的地方，所以呢，麻烦你往前折，折起来你就看不到那些英文字了，应该是要看不到的，把它折起来，稍微折一下，有个折痕就好。这样。啊，对。看不到。所以目前你看不到英文字，因为都被你挡住了哦，都被折起来了哦。好，再来，接下来就要动用到你的胶水了。一个公仔最重要的就是脸，好，你要把他脸呢塑造出来。但是我们现在把它摊开来，刚刚折起来了，细注意折摊开来。这里呢，等一下要涂上胶水，在这里、这里和这里涂上胶水。因为等一下要粘在三个不同地方，一个在这里，一个在这里，一个在这里。然后呢，麻烦你涂好胶水之后，脸就给它凹下去。这时候你的脸应该是凹进去的。好，这时候你的脸应该是凹进去的。对，先确定好它是凹进去的，你再把它粘起来哦。好，好，先放在这边，看一下。你涂胶水的地方应该在纸张后面把它粘住哈。涂好胶水之后，把它弄到后面去，并且呢跟纸张一起给它粘起来，变成一个凹面凹下去的脸。好，各位伙伴粘好了吗？脸如果是凸的，那你就白做了哦，脸是凹进去的哦。好了，接下来你只要把身体底下的底座把它弄好就好了。底座呢，就是这两边往后凹，变成一个三角锥。老师，我好了。好的。
然后呢，这里再把它折起来，这样你就一个底座出现了，对不对？剩下就是部分，就是用胶水全部把它粘好。这样好。两边折起来，变成这个样子。两边往后折，然后底下有个方块，翻过来。剩下的部分都把它粘在一起就好了。好，这个东西就已经完成了。所以呢，他跟你的眼睛有什么不一样？一个是我外，一个是我内。对，但造型当然不一样。问题是，为什么你两只眼睛看跟透过摄影机镜头这样看有点不一样？因为摄影机头只有一个，眼睛有两个。太好了，这个一定要给你奖品。有小朋友呢回答出来哦，我们眼睛有两只，所以我们有立体的感觉，但是摄影机呢？它只有一个镜头，它如果只有一个镜头的话呢，它分不清楚它的深、浅、远、近，它立体感呢就会消失。这时候呢，我们再透过镜头去看它的时候呢，就会以我们以前熟悉的习惯去看它，它到底是凸的还是凹的。我们会习惯说，哎，这个脸就是凸的。问题是它跟我们大脑解释呢是完全相反的，那会受到线条还有阴影的影响。会受到线条和阴影的影响哦。那如果呢，有伙伴想要更深入的再讨论一下它的原理的话，我们会后再来讨论。好，好了，所以呢，关键就是，麻烦你准备一个高科技有照相功能的手机。然后呢，手机是单眼对不对？一定单眼，相机也可以。所以家长如果有带相机的话，就麻烦透过它去看。对，可以。你自己用单眼当然也可以，问题是你一定要离它远一点，因为你如果太近的话，就算是单眼你也能知道它是凹的，所以呢必须离它远一点。如果你要用单眼的话，如果你的数位相机或手机效果会更明显哦。没有啊，没有。接下来这个东西哦，很简单。什么？我们给它叫做幻觉的转盘，陀螺，对，就是陀螺，但是这是一个环保陀螺，用光碟来做的。这个东西呢，它其实做法很简单，但是等一下小朋友会用到那个热熔枪，会有点烫，所以不建议你们操作，我们会有助教来帮你们。那各位同伙伴呢，等一下会拿到材料，就是一颗弹珠、一个光碟片，还有一张纸。那你等一下呢，就用桌上的剪刀。把它的纸哦剪下来。中间怎么办？对，中间怎么办？太好了，有小朋友问到了。在别的场次里面，一个幼稚园的小朋友就知道怎么办了。来想一下好不好？要拿起来这样子。太棒了。对折剪。对折剪没有错，你只要用剪刀，不就把它对折对称吗？把它剪开来就好了。所以呢，其实一支剪刀就可以做这件事情。好了，把中间剪好之后呢？弹珠摆上去，有看到弹珠要怎么摆吗？我们弹珠摆上面还是摆下面比较好呢？为什么？摆下面才能转啊。两边都可以转啊，我这样也可以转啊，摆上面这样也可以转啊。那问题是，这样也可以转啊。如果可以把它重心弄到比较低的地方哦，它会转得比较稳一点。那所以呢，我们弹珠要粘在。上面，如果呢，你把它整个重心撑高，它不转的晃来晃去的，所以呢，麻烦弹珠要从上面放上去，周围粘一圈热熔胶，这样就好了，这样够不够简单？对，这样够简单。问题是它效果在哪里？它效果在这圈黑白的图文上面，黑白的图文上面，它有什么效果呢？我们来看一下，开始转喽，你做好之后开始转，每一圈它转的方向不一样哦。然后这一圈本来是顺时针转，等一下会逆时针转哦。如果你在日光灯底下，它会有颜色跑出来哦。
然后有时候你会看到一瞬间全部静止下来，让你看到。它会晃来晃去，对不对？然后转的方向还不太一样。它是有颜色，它是黑。对，它是黑白的，但是在日光灯底下会看到有橘色或蓝色的残影出现。好，这个东西我们给它叫做闪屏效应。这闪屏效应呢，其实跟日光灯的频率啦，还有它的每一个格纹它的图案出现的频率呢，会有点关系，会有点关系。当然可以自己画。当然我们今天呢，没有时间，所以我只好帮你印好，你回家画。当然，黑色的地方不能涂颜色，对不对？你可以在白色的地方涂你要喜欢的颜色，这样就可以做出更多的变化。好，所以呢，我们现在再麻烦助教来帮我们发一下材料。热了吗？还没。需要小朋友的地方会很多，小朋友只要负责惊讶一下、哇一下就好了。你可以做什么动作呢？我们来看看这个影片。我等下要发下去两只火柴棒，就这两只就好了。这是我的手。好，再看一次啊。它怎么会自己跳？对，为什么会自己跳？你可以试试看，这个是我小时候，真的是小时候第一个科学游戏，我表哥教我的，他从学校学完之后就会来教我。我不好意思，马上就会，真的是马上就会。等一下呢，发火柴棒给各位家长，你示范给小朋友看，小朋友会很崇拜你。拿回去，他回去，没关系，发下去，我再来教一下方法哦。好的，我再放一次哈。他用火棒，那么快啊？还是用吹的？不是用吹的，跟吹的没关系。会动一定是跟能量有关。是灵异事件吗？才是普通的火柴棒，牙签也可以。那是不是灵异事件？灵异事件不会那么常发生啊，吼。什么事？好，那我这个我就自己发了吼。每一个小朋友或家长，两只火柴棒，然后呢，我再教大家怎么来操作。你先自己试试看，如何把那个能量，你自己的念力灌注到两根火柴棒上面吼，可以试试看一下。有小朋友相信是火柴的问题，马上来交换一下。再老师，我看一下。再一次。我没看的。不好意思哈，要中断大家一下，因为我在前面用荧幕表演给大家看好了。首先，你需要两根火柴棒，两只牙签也可以啦哈，反正轻的东西，呢受到能量的传递哦，进来，能量传进来之后呢，会比较容易做到扰动，然后呢，它的振幅哦，振动的幅度就会比较大一点点，所以
好。目前我用食指和拇指把两根夹住。这根啊，这根好，这根火柴棒呢，目前跟我的手指头是呈现九十度的。好，呈现九十度的。接下来秘诀在骂人的那只手指头，中指。中指麻烦靠上去，但是不是要用肉，有肉的这一面，是要用有指甲的这一面。好了，那指甲呢也跟我们的火柴棒呈现九十度，对不对？好，你的中指。接下来剩下的动作就只是把另外一根火柴棒架上去而已，这样子做，放在另外一根掌心上面，把它架上去。架上去之后，你的中指，这是要讲天分的哈。如果你用指甲彩绘的话，那就没办法了哈。你的中指，麻烦你在大家不知道的情况之下摩擦火柴棒，摩擦就会有震动，就会有能量产生，然后那只火柴棒就会跳出去。好，手都是这样子哈，手都是这样捏紧火柴棒，捏紧火柴棒，想办法用中指去摩擦你捏住的那一只火柴棒，按下去，它就会跳哦。来，我再做一次它的顺序哈，再做一次它的顺序，火柴棒捏紧，中指套上去，架上另外一只火柴棒。好了，中指如果可以跟火柴棒摩擦的话，就去磨，它就会把能量传过去，跳起来。我还是不行耶，会流手汗。这个大人比较容易成功，因为大人的指甲比较宽，比较长，啊，比较宽，比较长。等一下，来先做好，先做好。我再到客服哈做一次哈，你们再仔细看一下。这个有很多方法哈，只要有摩擦到火柴棒，它基本上都会跳。所以，像这位小朋友也研发出来他自己的方法，用拇指的指甲。那如果有兴趣的伙伴，跟他请教一下哈，都可以哈。任何一个手指的指甲都可以。好了，为什么要介绍这个东西呢？因为它已经跟后面的活动有关。好，所以呢，接下来各位伙伴应该都拿到刚刚的幻觉陀螺，对不对？好，如果可以转的没有问题的话，就麻烦你收起来，集中在桌子中间。转成灰色的，我转成会变灰色，然后变灰色。然后火柴棒千万要小心哈，如果你用不到的话，不要拿来烧哦。刚才有一个小朋友已经在烧了哦，要小心。好，接下来呢，我们要做的动作哈，其实跟摩擦也有关系。摩擦呢会产生一些事情。我们等一下呢会发下去水果茶，这可能你用完之后呢，擦了几下水果就把它丢掉了，其实很可惜。这是一个很好玩的东西哈。对，再来，你需要一个圆形纸盘。刚好最近裁切很多，好，圆形纸盘。然后呢，你接下来呢，只要把水果叉一端不小心，也是很故意的把它折下来，它就变成一只而已。它这个不要丢掉哦，它很有用，很有用，它可以代替刚刚的指甲帮你磨，好，不是剔牙哈，是帮你磨。好，那如果呢，我们有圆形纸盘，并且呢，把那个叉子呢从中间给它穿一个洞，给它穿过去。它不就变成一个转轮了吗？对不对？可是如果这样子的话，我们手指头去拨，那多无聊，很无聊，就是只有这样子而已。所以呢，想办法让它固定在我们的水果叉上面。怎么固定？前面是尖的，所以想办法吼，让它变弯的，这个东西就很有用。打火机稍微烧一下，让它变软，弯下来，就不要再烧了，烧一下下就好了，让它弯下来，变成一个钩子。好，变成一个钩子。接下来呢，把你的纸盘呢给它套上去。当然，纸盘上的洞你自己调整一下哈，把它套上去之后，可以轻松的转就好了。不要太后面，因为后面的那个水果叉的那个直径哈比较大哈，所以尽量放在前面。
接下来呢，拿出你刚刚折断的那一只。好，开始磨啊磨啊磨，磨哪里？这边是不是有指纹？对不对？有一圈一圈的，你就去刷它就对了，你就去磨它就对了。磨的时候呢，就会有转动的情形发生。好，转动的情形发生。你转右边，如果是顺时针，啊，你去刷左边，就会是另外一圈，好，就会是另外一边哈。好，就看到转。所以呢，这样子有看到在转吗？然后呢，这边刷另外一边，他要转给你看。所以呢，一个水果叉用完千万不要丢掉，太浪费了哈，拿来玩，好，拿来玩。所以呢，我们现在呢会把水果叉发下去，还要把圆形纸盘发下去。拿回去要发吗？哦，好，助教，好 ，OK。麻烦助教帮忙烧一下，好，烧一下，让它烧一下变软，这样就好了。烧一下，让它变软变弯，可以勾住就好。待会哈，就是把它弄好之后刷一下。你在哪些？刷边边，刷边边，它就转。哎呀，不好意思。来，好，谢谢。待会哈，就是刷旁边的齿轮，刷到这个，还有转，它刷另外一边。做任何实验都有它的诀窍。这个诀窍呢，在于说你的水果叉的轴，中间的转轴，其实不是转轴啦，一个支撑的轴，斜的，这样子。有没有跟你那个转盘？它的那个孔距哦，差的稍微大一点点。如果太接近，太接近，真的摩擦力太大，转不动。然后呢？然后第二个诀窍，各位伙伴可以先听一下哈。我想一下为什么它会转。首先我们在刷的时候是不是给它能量，对不对？这个能量呢，使得水果叉震动。如果呢，这个水果叉呢，你没有给它握紧，它在那晃，那个能量呢，大部分都消耗在晃的地方，晃的地方。所以水果叉稍微捏一下，捏一下。它为什么水果叉动的时候呢，磨它它的时候，前面的转盘就会动呢？我用一个最简单的例子跟大家讲哦。大家有没有玩过呼啦圈？你的身体在动的时候，呼啦圈是不是也跟着动？你的身体在动的时候，你的呼啦圈跟着动的时候，有没有同步？其实没有，是你的身体先转，对不对？呼啦圈在跟着转，这边也是一样，水果叉先转，然后后面的转盘再跟着转，他们会有个相位差，其实会有个时间差，所以呢，可以试试看。最重要的左手嘛，如果你用左手捏的话，捏紧一下，然后摩擦不同的地方，它会转不同的方向，可以顺，也可以逆时针转。好，有没有伙伴还没有成功的？有。就是右边。谢谢，多练习就可以。好，所以呢，真的身边的小东西都可以拿来使用哦。水果叉千万不要用了就丢哦，留待下次来使用。斜斜的，斜斜的锅叉吗？可是除了这个以外，如果你成功的话，麻烦你把你的材料放中间，我就知道你 OK 了，我就发给你下一个材料。好，这个东西可以放哪里呢？你刚才不是做了一只恐龙吗？放在恐龙后面好不好？好，
你的材料可以放恐龙后面。飞出来了。关于震动有好多东西可以玩。好，今天为什么叫什么？我们的题目叫做《目眩神迷之地转天旋》。旋转的东西我们玩很多，我来跟你们讲一下哈。旋转除了能量以外，能量有形无形，有的你看得到，有的你看不到，通常是看不到的。我们如何把它变成有形的东西？前面这个东西是我们在国中常用的哦，叫做雷声筒。好，雷声筒。我们要把声音放大。我现在在摩擦、晃动，会不会有声音？你听得到吗？听不到。但是如果说你有一个共振腔，你洋芋片吃完不要丢嘛，你们这个盒子很好用。只要拿一根弹簧，这个弹簧怎么来的？如果你家里有坏掉的无线电对讲机，它的天线就是一支弹簧啊，不然去外面买一条也可以啦吼。然后呢，你把它拉长了，给它转进去，当然底下要戳一个洞吼，把它转进去。对，纸杯，哎，纸杯当然也可以。问题是我今天没带，因为我以为那个是大家都用过的东西。来，大家念一下哦。刚刚你听不到声音，现在可以哦。其实就是我们里面的，声动杯，这里面声动杯要介绍一个小朋友，来，他做了什么事情？吹气，不是，什么叫鸡？再一次哦，就是请你叫，好，就是让他叫出来，你只要对里面啊。它上面的毛根啊，那只东西就会转给你看。没有声音。对，怎么没有声音？真的，不好意思。好，所以呢，每个人等一下会拿到一个纸杯。就这样好了，这个实验已经完成一半了。接下来我们当然要一个洞跑出来，这个洞，请你把压进去，压进去，压进去。所以呢，如果你厉害的话，割个圆形也不错。好，现在打叉就可以了。请问一下，如果直接把它剪掉，跟这样的效果会有？一样。对，中间是挖洞。OK 的，只要让那个你的声波可以传进去就好了。好，然后呢，
会发下去，各位可能小学才会用到的东西。毛针。对，太好了，有人知道它叫毛针。幼稚园就用过。好、哦，这么厉害。没，文具店已经有卖，文具店已经有卖哈、哦。这个毛根麻烦你，给它折成响尾蛇的形状。什么叫响尾蛇的形状呢？哎，应该叫眼蛇，眼镜蛇应该叫眼镜蛇。麻烦你把那个身体盘一圈，然后它的头呢举起来，它的头麻烦举起来，让它的身体盘住的那一圈可以站在你的杯子上，这样就好了，这样就可以开始了。啊，我要叫一声哦。好，那我叫一声哦，如果。好，我们来看一下哦，它会怎么样？哦，来打，来打架。好，所以请家长麻烦一下，帮忙用小刀哦。因为小朋友不一定做得起来。以前德国科学家肯特曾经做了一个实验，他在一根玻璃管里面呢接上喇叭扬声器，并且呢把声音呢传出来，里面放了保利绒球，让保利绒球呢呈现规则的起伏，然后研究驻波，然后研究波的性质。我们现在也来做，不过这个叫人体肯特管。我没有喇叭，喇叭在我们身上，我们就要对着它叫。好，中间什么都没有，你怎么看得到？没关系，我就是有保利绒球。啊，这是细的，好，不能买粗的啊，买细的哈，比较细的才能塞到这个珍珠奶茶吸管，因为如果买太大只哦，不太好看啊，是不太好看的哈。那所以呢，要用细的。我们在做的时候，因为这个是比较微小颗粒，所以要麻烦助教来，分装一下哈。我们先做一件事情，第一件事情，胶带。啊，没有错，胶带。应该带胶带来了。哎，没关系，这边有。交在这边发就好了，这边发就好。来，如果你把保利绒球装进去，一定会发生一件事情，一定会漏出来嘛，对不对？所以呢，我们要想办法嘞，把它封住。这时候透明胶带就很好用了哈。所以把透明胶带呢封住其中一端，看你要怎么封都可以，只要封住就好了。所以呢，请你用尽任何方法，不要让保利绒球漏出来，把它封住。好，封好之后呢，当然这里是尖的，好危险的地方，把它剪掉。剪的时候不要砍到别人哦。剪好，剪成平的，剪成平了之后呢，开始去挖，挖什么呢？挖保利绒球。不要太贪心，你装太多它也跳不起来，好，所以呢，给它装进去。跑出来！哇，跑出来！不好意思。老师，我要一直好。要先来下去。我要粉。OK。要面粉哦。大概三分之一到四分之一左右就好了。三分之一到四分之一。好了，那有些小朋友可能会讲说啊，这里不是有胶带，不是会粘住吗？没关系，粘住几颗真的没关系。接下来呢，你不要嘴巴直接去吹，为什么？
因为如果嘴巴去吹，它直接跑到你的嘴巴里面去哦。所以一定要一个过滤的东西。这过滤的东西呢，回家你可以找。我们平常家里会有一个叫做漱口袋的东西，这漱口袋就是绳子一拉，那封口呢就帮你弄好的。不是夹链袋，夹链袋是这一种，我讲的是漱口袋，它这边有一条绳子，拉它就会缩给你看，那种叫漱口袋哈。然后呢，我们把这个，不是，那是保鲜袋。我们把这个稍微剪一下，变成一个很细的网子。这个很细的网子呢，一样的，也给它封住另外一端，然后再用胶带给它缠起来。这个时候，不管你再怎么摇，不管再怎么吹，它都不会露出来，因为左边这里，我的左手这边有胶带挡住它，右手这边呢有网子去挡住它。这个时候，你只要往里面，哦，它里面的球就跳给你看。好，可以试试看。我们先完成这个动作，我再放影片给你们看。好，我们先让它试试。其实它不是保育龙。对。现在看我们身边有什么东西是它？不是哦。我写好软哦。对。没错，它在某种枕头里面。回家休息一下再玩。好了哈，讲那么多的话，实在会有点口渴哈，所以嘞，还好主办单位有帮我准备一瓶水。哇！嘿嘿嘿。可是这瓶水哈，说实在的，这么好的水我实在喝不起，所以呢，还是先还给主办单位。好，倒光了。缺水的时候怎么办？缺水的时候怎么办？空气中水蒸气好多哦。喝不够怎么办？再抓一点进来。还有没有水？还有，真的有吗？没有啊。还有没有水？再抓一些。还能不能抓一些？有啊，再抓一些就有了。好。这是电魔术吗？对啊，怎么还会有水？怎么回事？到底怎么回事？跟你们今天带的保特瓶有关。有哪一个小朋友可以知道或家长知道它的原理是什么？你告诉我，我直接送你奖品。刚已经有两个小朋友可以得到奖品哦。不是变魔术，这不是原理。好，当然还有水啦哈，继续，还是有，倒一下。空气里面有水蒸气。这个杯子很普通，大家家里都看得到。是它怎么蒸发出？冰块这里没有啊 ，Ben。你说。水蒸气碰到那个杯子，然后凝结成水。哦，有这么快吗？哦，太厉害了！好，我还是送你奖品哦。但是，不是正确答案，请说。杯里面还没有倒完的水滴。还没有倒完的水滴有这么多吗？没有啊。一滴。倒完了。真的没有了吗？再抓一些，再抓一些。真的没有了吗？再抓一些，再抓一些。你听到什么吗？倒出来。对，倒出来。就这样而已吗？借我。应该不止哦。来，我现在泄露答案给你们哦。这两个杯子，这里只有一个杯子哎。老师。哎，你说。里面有那个凝结，里面有那种冰，有那种。冰块，你说的是吸水粉吗？啊？冰块不是哎。怎么办？哪里来的水？刚刚老师已经知道有答案，来，请说。啊？
双层。哎，对，它是双层，没错。所以水一定藏在双层里面。我只要知道，今天你们回去的时候知道这个原理哈，然后回家上网查一下哈，三个字，你回答出来就好了，三个字。它跟大气压力有点相关。它不是双氧水，跟化学药品没有关系。因为这边是物理系，所以我今天没有带化学的东西过来。跟大气压力有关。摩擦力，我有摩擦它吗？不是大气压力，是三个字，三个字。如果你是国中程度，国中程度到国二，你一定会学到。好，可是现在是上学期，不是下学期。还有吗？领导？还有啊，当然还有啊。你有多少水？啊？不要。来，刚刚已经有两个答案了。它是双层的，绝对没错，绝对没错。这个原理呢，跟你家里的热水瓶，热水瓶有关系。来，请说。一直冲过来，你给他们看一下里面。好，给你看。给镜头看，对，直接给镜头看，大家回坐好吗？因为所有小朋友都想看。来来，请后退，给大家看一下。好，要加五。今天是一小朋友。到底有没有？你再听一下，再听一下。里面还有水哦。哎，请说。哎，连通管太好了，连通管，连通管。对对对对。可是这连通管哦，并不是太复杂的东西，它只是一个双层的杯子。所以刚刚有回答双层的杯子，小朋友或家长都可以来拿奖品哦。连通管它其实只是家里的钢杯，做一件什么事情呢？你只要有一个端子哦，这里挖一个洞，这里挖一个洞，外面，这样子你的手才能去遮住它，才能去按住它。然后当然里面也要一个洞，让水跑出来。好，里面要一个洞让水跑出来。我现在再示范一下哦。刚刚做的第一件动作，第一件动作其实我是在让水跑到夹层里面去，所以呢，我要讲一些废话，好，讲一些废话，让水有时间跑进去。接下来呢，障眼法就是把水呢倒掉，但是倒掉之后呢，我要按住它，我要按住它，所以呢，里面的水，夹层里面的水就不会跑出来。接下来开始放掉，所以我的手要放开，放开的时候呢，大气压力就可以让它把它起出来。然后两边水面一样高，内外水面一样高，所以呢，当水跑出来的时候，有没有看到水？有，没有？有吗？有。好，我再放一点水，放掉。好，我给它倒掉。好，现在没水了，对不对？哎，没有水，哎，水都用光了，不好意思。好了。好，所以呢，它的结构其实是这样子哦。一个双层杯，中间是空心的，你只要在这个地方挖个洞，让手可以遮住就好了，不要太大。然后呢，这个地方哦，角落不要在中间啦，角落挖一个洞。然后呢，你在水的灌进去的时候，它就会两边水从这个洞里面流进去嘛，对不对？然后两边的内外夹层一样高的水位，这叫连通管，好，因为底部相通哦。再来。我们呢，现在把水倒掉，把水倒掉。但是呢，你在倒掉的时候，手要按住这里，对不对？那这样子呢，里面的水就跑不出来。你要让里面的水跑出来，很简单，移开你的手指头，移开，它就会从这里，它就会从这里再度的跑出来。那当然，你要知道你的水量到底有多少哈，不然会像刚才那样子，水用完了自己还不知道。好，那你们今天带保特瓶来干嘛呢？很简单，对，我要挖洞。所以呢，请家长要帮忙哦。我们需要尖头剪刀，尖头剪刀。好，连通管呢，它其实很简单哦。我需要呢，把这个你们带来的保特瓶这里面稍微靠近底部的地方，戳一个洞进去，戳一个洞进去，然后呢，那个洞的大小最好呢是符合这个可弯吸管，可以弯曲的吸管。那如果呢，你挖好洞以后呢，把它塞进去，并且用热熔胶呢把封口呢粘起来，
这其实就是一个很简单的晴雨季。晴雨季，晴天雨天，因为晴天是高气压，高气压的话呢，它习惯性的水面会下降。那雨天的话呢，低气压，水面吸管里面的水面会上升，好，会上升。所以你可以看到它高高低低起伏，随着它高低起伏，你可以知道哦，接下来的天气状况。可是除了这个以外，你还可以做什么事情？两边的水面会一样高，就内跟外水面会一样高。接下来你可以做什么事情？就像我的手这样子，摸它。这是一个很有名的科学教具。我知道。哎，请坐。油管。油管是对。下面一个圈圈，然后那个有一个壁纸会跑掉。很好，那里面是一个沸点低还是沸点高的液体？这是太难了，太难了。沸点低，好，沸点低的液体哈，所以它容易变成气体的状态。对，很好哈。等一下送你哦，来。如果你在摸它的话呢，它其实会让你全身上半部的气体呢有点膨胀的现象。那膨胀的体积变大的时候呢，它就会把水呢压出来，让这边水面上升。这其实就是一个爱情温度计，爱情温度计，哦 ，love meter， 哦，可以这样来做。那除了这个以外，你还可以做什么事情呢？如果今天你没有把这个做完，回去用水族箱的管子，我们叫风管，水管啊，透明的水管叫做风管，你可以做连通管，还有虹吸现象。你这样做，比如说你这样弄，什么时候它的水装到什么时候，它的水会跑出来？高于哪里？高于吸管的。高于吸管哪？吸管的哪里？转弯的高度太好了，等下来拿奖品哦。高于吸管转弯的高度，如果你是这样粘，高于吸管转弯的高度，它其实就会把底部的水全部给它漏出来，看你的吸管底部连到哪里去。对，很好，太好了。我们有一种虹吸式马桶哦，也是这样的原理。家里的马桶真的就是这样哦，可以哦，冲水啊，然后呢，水就带着排泄物往外面冲啊，跑去污水处理池，好，跑去污水处理池。好，所以呢，不好意思，今天真的活动安排太多，让大家做不完。现在呢，请各组的助教帮忙一下。如果呢需要把这个实验完成的，你就帮他把那个保特瓶钻洞，并且呢用热熔胶，好，热熔胶把它粘好，让把它粘好，这样这组就完成了。那可是家里的水吼，一般来说都是透明的，很难有颜色的吼，除非你用酱油啦或其他东西。所以如果你想要让水有颜色，你可以加一个水彩，或者这个东西叫食用色素，啊，这叫食用色素，可以试试看，好，可以试试看，水彩当然也可以，广告颜料当然也可以，好，可以试试看，让水染色，它会更方便，容易观察，这样子。好，那再麻烦各组助教看有没有需要把这个教具做完。好，那请各组助教临时把材料搬下去，然后需要协助粘胶的部分帮忙一下。然后同时，我们王老师会把他部落格上就是怎么制作这个东西影片放给大家看一下。那其实要赶时间的朋友们，你们也可以稍微看过以后再回去。如果没有带保特瓶的朋友，也可以跟我们要，我们这边有准备一些。所以吸管要发一下，先钻洞，然后粘吸管这样子。吸管在这边。吸管在这边。这边。是吸管，可弯的这种。现在两次。
这一块啊，那我们要分钟表啊，你要看他们几个，你要跟他照答应。参考一下哈，其实做出来的样子就像这样，就像这样，有颜色的水再加保特瓶，还有几个弯吸管，就可以做出一个家里的摆设哦。如果吸管弄进去之后，也在等待的过程当中，你可以看一下上面的图片，这是低气压还是高气压？高气压。这是高气压，没有错。高气压外面气压比较高，把水柱哦，吸管里面的水柱往下压，所以那一天是晴天。如果当时制作的都是高气压。然后一到高低压氧一样的话就，这是真太好的问题了。那要调整水面，所以做好的时候其实要调整水面。通常呢是外面的水柱高度比里面的水柱高度高个2到3公分，高个2到3公分。然后呢，接下来要调整的时候呢，就是因为它毕竟是开口的，所以呢它的水分会慢慢的不见，然后呢它也容易受到气温的影响。你在摆放的时候必须放在盘子绝热的盘子上会比较好一点。那建议做这个的时候，最好在气压稍微高就晴天的时候做一下会比较好。这个各位应该知道，我们王老师今天准备的材料非常丰富哦。所以如果我们待会啊，这个大家就进度都很一致，然后把这个晴雨季做完之后啊，我们王老师最后有带一个这个十字回力标，那这个材料我们会发回去给就是各位大朋友小朋友，也许你们就是回去做，因为今天的时间实在不够。但是呢，回去做完以后怎么玩，我们会请王老师示范，因为今天外面风太大，本来我们要到外面去玩的，那就没有这个机会，但是我们可以在室内请王老师先示范给我们看一下。好，那我们现在要不要看一下，来看一下老师这边，看一下这个很厉害的回力标，你回去如果完成之后它发射出去是什么样的？表演表演。好，两个厚纸板，两片长条厚纸垫好，一条橡皮筋就可以做回力标了，不用订书机，也不用其他东西哈。所以一条橡皮筋把它，对，纸板把它绑在一起，它前面是叉叉，后面是平行的，反正就是把它绑在一起就对了。然后你可以调整，当然十字形是最基本的形状。好，小朋友先坐下来哈，因为我不晓得会不会有时间上的误差，它会飞到另外一边去哈。所以大家不好意思，请小心一下。发射千万不要用力，用力会乱飞，所以用巧劲，用你的手指头跟你的手腕让它旋转，好，让它旋转。拿的时候这样拿哈，这样拿，拿一端就好了。只要稍微甩一下就好了。回去请你做一个动作，其实用橡皮筋就是要让你探究，让你探讨。这能不能飞？可以吧。这能不能飞？飞的轨迹不太一样哦。变十字架了。好，先等一下。这能不能飞？还是可以啊，就是土著的回力标嘛，好，七字形嘛，对不对？一样。哦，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好，所以呢，不同的形状它会有不同的轨迹出现哈。等一下，麻烦助教帮我发一下材料。好，这个我们有一个小小的限制哈，就是待会我们会发这个活动的问卷，要给各位大朋友小朋友填。那你填完问卷，用问卷来换回力标，那公平吧？好，好，大家都有一些贡献吧，跟付出，王老师可以。OK， 好，谢谢。好，那个就请各位再专心制作你的奇遇记，有任何问题问一下我们的工作人员。
就可以来，所以这一个的话搭配这个一条橡皮筋，两条三四条。对对，这个可以逆时针，也可以顺时针。哎，这个我们这位老师的。好，那我们可能在这个最后结束之前哦，我们会先颁一个感谢状给我们王老师。然后呢，我要请问一下大家一个意见呐，王老师今天准备了十四个实验，但是我们没有完全做完，对，是不是很可惜啊？对。对，那所以如果我们邀请王老师再来给我们讲一场假日科学广场，大家觉得怎么样啊？然后就录影成证，所以王老师就必须再来一次。那我们先把今天的这个感谢状，就借大家的手帮我们鼓掌，谢谢我们王老师，好吗？以后就麻烦到我们刚刚入口的地方，就是在我们出口跟金鱼姐姐拿这个十字回力镖。那这边也有一个药品，大家可以看一下怎么玩。那如果要玩的话，可能要请各位到外面去。如果现在风没有很大的话，就可以到外面去。这边排队。Thank you.